近上海爆发 H7N9 疫情，病例与日俱增，全城进入戒备状态，但明星们无奈工作需要，避无可避，再危险也要顶硬上。日前刚到上海参加节目录影的容祖儿，八日在微博自曝身体不适，留言说突然感觉好病，估计在上海天气太冷，加上多日睡眠不足，昨天喉咙开始痛，还去跑步，引致病菌有机可乘，加快发病，情况让人堪忧。随后祖儿续称仍要带病到深圳工作，戴上冷帽及口罩的他在微博表示，鼻水长流，脚步浮游，晚上返岗才可看医生，实在是薄命。而据知容祖儿为了节目仍需要再到上海，为免大家挂心，容祖儿八日晚上在更新微博上传一张化了靓妆的照片，并留言我好精神，向大家报平安。但病情尚未痊愈的祖儿看上去非常的疲惫，眼睛里还带着血丝，看到自己的偶像如此疲劳，粉丝们纷纷建议容祖儿好好休息。也有网友从照片中发现端倪，怎么跟李小璐撞脸了？据悉回港后的祖儿更是连夜前往医院就诊，幸好在9日中午微博报平安，看过医生睡个够，今天感觉好一点了，只是头还有点痛。